气还可以，景色不错。今天就是房间里有一点冷啊，冻得手都发白。昨天晚上洗的袜子已经晾的差不多了，还有一点点潮，因为太阳还没晒过来，晒到这个位置就好了，已经晒到边边了。哇，这个位置风景不错呀。这个水带了好几天了，凉的，把它倒了，在这里接点水。这个位置挺好的哈，2楼湖景洋房。青椒肉丝盖饭，老板给我加了一点这个蒜苔，他们今天中午的。味道还可以，这是一家藏式川菜。有，还有土豆丝，这应该是牛肉。那个吃完饭了，什么都已经收拾好了，水也接完了，去超市买几块压缩饼干，买点补给，然后就出发了。压缩饼干就是准备的，然后早上的时候吃嘛，走吧。这是五花肉，肥瘦都有，行，五花肉。都天天说我不吃这个酱油，人买了一瓶，把矿泉水喝了以后，倒瓶子里，买了点菜，就这些吧。把瓶子喝出来，好倒酱油，要不然带个玻璃瓶太重了。从那个酱油事件后，我就基本上没吃过，看着配料表，看着我都头疼。但是不吃。没得吃呀，商家就专门生产这种，你怎么弄？走吧，出发。今天开销，你看，一天下来吃饭35，买补给60块。买完这些东西的话，基本上能吃个3天，一天也花不了多少钱。无非就是要是真找地方住宿的话，一天可能要100多，平时的话一天也就花个几十块钱，很少，一个月花不上3000块钱。要是不是买大型装备啊，或者一些急需用的比较贵的一些东西，
还是挺深的哈。这个骑行其实还可以再深一些。还有一个妹妹啊。还有一个妹妹，两个够吗？不够，有一个妹妹睡着，一个是小宝宝。你和你妹妹一人一个，行吗？小朋友问我有糖吗？我没有糖，正好还买了4个橘子，然后给他2个，我留2个。这个东线风景是最漂亮的，湖水也是最深的一边，最深处210米吧，差不多。西岸的话，它属于是河滩，有点陡坡的那种，但是那边水很浅，最深处就属这边了。这边的挂壁公路比较多一些，在这个位置还可以看一下清溪的文布南村，是不是这村子不小呀？跟一个乡似的，其实确实不小，而且卖什么的都有。看见下面的那个梯田了吗？那应该是青稞地种的青稞，但是这个季节没有哈，一块一块的，4600米的青。翻过去眼前的这个挂壁公路，这应该是这一路最难爬的一个坡，上坡3公里，翻过这里应该就到古城了。我敢说，这绝对不是骑的路，这个路直接就是推的，直接就下溜啊！到那个垭口那位置，不知道还上不上，比前天好一点，反正是也推了1个多小时。这一块山还是挺危险的，看见这种山体了吗？动物很多，都藏在这种地方。它们的窝，这种地方避风也能避雨，有的山洞比较多，所以说这种地方不能露营，不能长待，尤其晚上非常危险。再推一点就推上去了。哎呀，这一点路呀，终于被我推上来了。有没有朋友走过这条路？第一个大坡被我推上来了。哎呀，我勒个去！还没爬完呀！啊，
这只是上了个半山腰，还一个更大的坡。哎呀，那里是山顶。哎呀，跟那个差不多啊。我估计得爬到7点半，翻过去以后有村子，有个村子，到时候直接露营吧，不走了。这么大的坡根本就没法骑啊，这一步步的往上挪就行了。哎呀，长下坡3公里，总算是上来了。接下来还有一个山头还要翻过去，前面还要继续翻山。看样子是今天要走到天黑了。尼玛县古象雄遗址，应该就是翻过这个山顶，就在这一块，不是很远了哈，已经到顶了。下面有一户牧民，连个信号都没有，什么信号都没有。我往前走，应该也没有信号。这有一个，这是防火的还是信号塔？反正没信号。也不知道怎么搞的，应该就在这一块了。想查个资料也查不了。反正我之前看过一个人拍的视频，就是翻过这个山头，就在这个山头这个位置，具体我忘了是在什么位置了。反正很小的一个面积，1公里左右吧，好像是从那个拐弯处绕到山后。还是怎么走？反正我忘了。反正现在已经到山顶了，应该就是现在的这个位置了。不管了，连个信号都没有。我下去啊，看找个有信号的地方要露营。下面有好几条狗。我给这个大伯沟通了一下。沟通不了，风景真美。我这跑了这么远，找到信号了。古相国王宫。就是这个山，在山背面要爬上去，有一个山洞，修行的地方。现在也看不到什么遗迹了，基本上就平的，然后一个山洞，不过去了。这边有信号，这里绕过去以后，不知道还有没有信号。我要找个地方露营啊，就现在这个位置信号好，其他没有信号，我都不想露营在那边。就直接往前面走吧，看看信号强不强。这边稍微有一点点信号，移动翻过去，希望信号好一点吧。然后找个地方露营。现在马上天黑了，7点半。要是天再黑一点的话，就没法走了。经历了这1000多年，现在遗迹也看不见了，就还剩一个山洞了。以前谁能想到这里是一个富丽堂皇的皇宫，也已经被历史的岁月抹得干干净净了。哇！下午的景色太漂亮了。又被我跑没信号了。刚才在那个山边上这个位置还有信号，这又没信号了。
要下到崖底、谷底，然后盘山走那边。又没信号了，我去那个湖边吧。今天不走了，就在这里了。我估计做饭是做不了了，要不然就吃点干粮，找个地方搭帐篷，看看那个湖边上应该会有信号。就是风有点大，还有那个岩壁上好多洞，不知道什么的，不知道有没有熊的洞。要有熊洞那就坏了。日照金山，看见没有？亮不亮？今天的露营地就在这个位置了。一个大岩石，然后伸出来的，从那个坡上绕了一大圈，绕到这里来，把车子推过来了。把这个位置清一下，不是太平，说实话。那个位置好，那位置平，就怕那位置信号没有这个位置好。这位置有信号呀，清一下吧，就在这里吧。风挺大，呼呼的，湖边风就大，就这样。把能压重的东西全部拿进来。风太大了，今天晚上，只要我能搭起来就没什么问题。这个帐篷今天出大力了，全部用绳子牵起来了，绑着石头。哇，又刮开了，要用大石头压，全部都压起来了。把该拿的东西全部拿到帐篷里面，将就一晚吧。今天这里还有牛肉，前2天炒的，一直放到现在。今天把它吃了。这个牛肉是熟的哈，我用盐腌起来的，直接吃。怎么感觉变味了？还行。就这个味儿。今天找个好地方露营。今天真累，基本上后面那几个坡都是推，没法骑。明天的话还是推。推就推吧，还有个30公里、40公里，他推还能推几天？慢慢来就行了。明天的话，翻不了山，到前面村子。后天的话翻山，翻回去山就下坡了。现在进行的是打果山脉，要翻越打果雪山才行。
在这边露营挺危险的，说实话，但没办法，穿过去就好了。毕竟这位置有信号呀，其他地方连个信号都没有。这半袋牛肉不要吃了，剩了这一个饼，我吃了2个，还有点辣椒，明天早上吃，然后配它。行，我故意把这个牛肉吃完的哈，不能留，在户外太危险了。10公里之外，这个狗熊都能闻到这个牛肉的味道。把我的刀放头边上，就这样吧。哎呀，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吧，早点睡觉。明天的话可能要翻山，我看了一下，直线距离到甲骨的话还有29公里。往前再走个不到10公里，肯定是翻山了。行，今天的分享到这里了，明天见。